咳嗽那么久，一直都不能好，看看平时你有没有吃这4样东西。第一，鸡肉，的确，鸡肉是有温补的效果，但是只要吃多的话，就会上火，从而加重了咳嗽的病情。第二，鱼肉，俗话说鱼生火，肉生痰，所以吃鱼其实是很容易上火的。上火的话，肯定会加重你咳嗽的病情。第三，牛肉和羊肉，牛肉和羊肉是属于发物，也是腥类的食物，是具有一定的刺激性的。所以咳嗽期间尽量少吃，不然的话不要吃是最好的。第四，甜食，甜食很容易生痰，咳嗽有痰的朋友千万不要再吃甜食了，因为也是会加重咳嗽的病情。最后，当饮食控制了，还需要搭配中药从根本上去调理，只有这样才可以治标又治本，咳嗽才不会再复发。在这边介绍你 GKB 虎乳汁 ，GKB 虎乳汁是由室内人工培植的，所以是比其他品牌更加有优质的保证，并且是符合安全标准的。GKB 虎乳汁已经获得了马来西亚卫生部和药品监管局的安全认证，是可以放心使用的，而且已证实有效帮助改善哮喘、咳嗽、呼吸道敏感、肺炎后造成的气喘、鼻子敏感、呼吸气管问题。最重要的是 GKB 虎乳汁是零糖浆、零色素、零防腐剂的纯天然虎乳汁。现在我们还有在做着限时优惠，只限30位，先到先得，你还在等什么呢？赶快私信我们下单吧。GKB 的产品在全马的 Alpro、Watson 及各大西药局出售，更多详情请在我们的社交媒体上联系我们。